过去啊。诶，即马夜赶吼，啊，细只鱼啊多，所以伊会当要甲我拖拖拖，这夜赶准软诶，所以拖一只落去啊。好，我先去钓一下试看卖啦，拢全部拢细只，我用我另外一种秘密。不一定，伊鸡肝交鸡肠啊，是伊鸡肝，伊效果会较好。不过今仔日咱咧钓的状况哦，细只鱼也是过侪啊，所以我会准备两种钓饵。那细只较侪，我用鸡肠啊；那大只较侪，我用鸡肝。啥物啊？哎，鸡肝伊较会牵制咱细只鱼啊，幼鱼啊，啥物拖袂拖的安尼。你像即摆拢幼鱼啊咧拖较侪，都变。这就是你的秘密钓饵吗？对，咱来看今仔日的钓况，若是讲全部拢大只，咱尽量用鸡竿，速度会较好。因为鸡竿交鸡肠啊比起来，是鸡竿比较乌鸡啊较介意啦。我讲你啊，今仔鱼啊体型拢较细吼，咱尽量用肠啊，因为安尼效果两项比起来吼，较袂遐尔啊费。好，来先停下来，那个我再拍摄你。你用鸡肝，阿哥边阿哥放一种鸡肠啊，先摆。很快哦。好了吗？好，来，他问说面面面武器是什么？你就这样翻给他看，就是这样。啥鸡肠啊嘛？你鸡肠看看边阿 stand by 就好啊，啊鸡肝先给我看。哦，那安尼应该是准备好鸡肠啊，对，好。四三二。大哥，安尼你秘密武器是啥物啊？我秘密武器就是鸡肠啊。鸡肠啊，鸡肠啊，蛮得着哦。对啊，乌鸡啊算杂食性的，伊啥物物件都食，所以咱今仔日的状况，鱼啊较细只，鱼板较细。幼鱼啊多，咱就爱用鸡肠啊，安尼，咱九月钓鱼较袂遐紧，就叫拖完。所以我今仔日伫遮咧钓吼，细只鱼啊较济，所以我即马改用鸡肠啊钓看卖啊。啊，不过你这个不是叫做鸡竿钓法吗？所谓鸡竿钓法是咱鸡竿的量用足大，所以人一般拢讲鸡竿钓法，并不是讲你钓鱼一定爱用鸡竿，较叫做鸡竿钓法。差伫咱的鸡沙的部分，伫咱的鳃部分，鸡肝用足重的。所以讲用鸡肠啊来搭配嘛是，嘛是一种很好的组合就对了。好，OK。有没有那个画面要快上岸？